光我如实拒绝碎片认知。美联储呢，在前天的议息会议上没有继续降息，这也符合市场预期，跟我在去年的11月份跟12月份做出的判断的基本一致。有市场因素，也有对于川普政策不确定性的一个因素。今天呢，跟大家系统的聊聊美联储的经常使用的利率工具，以及呢这些利率工具是如何运作的。知道了这几个利率的关系之后呢，大家呢就能清晰看懂美元流动性了，以及呢美元流动性的流向，看懂美元流动性的流向以及流动性的紧张程度。再利用一些统计数学的知识，再结合一些点阵图呢，就可以自己清晰的预测美联储的政策走向以及呢政策的执行概率。好，现在呢进入到今天的正题。第一呢，我们把美联储或者说中央银行看作什么呢？美联储呢，主要通过利率工具影响市场流动性，而利率呢是什么？利率呢就是钱的定价，市场呢对于钱的定价，也就是通过利率呢来反映需求。大家呢看一下这个消息哈，实际上这个从4.25%到5%是什么？是美联储的做事目标。或者说呢，如果把美联储作为整个市场的一部分的情况下，它是通过什么的交易品种跟利率工具来达成这个区间的呢？以及呢，为什么这个利率呢，它不是一个点，而是一条利率走廊呢？里边呢还有0.25%的息差的，通过两个基本利率和一个利率市场。2019年的10月，现任美联储主席也就是鲍威尔，概括了一下呢这个利率走廊。美联储通过银行的超额准备金利率跟隔夜逆回购利率，这两种由政策决定的利率，来将市场确定的利率，也就是联邦基金利率，保持在联邦公开市场委员会设定的目标范围之内。所以说呢，美联储的主要就是通过两个利率来调节联邦基金利率的一个水平，一个是呢美联储的地板利率，即呢隔夜逆回购利率；一个是天花板利率，即呢超额准备金利率，也叫呢余额准备金利率。一个升息跟降息的过程呢，大概就是这个样子。实际上呢，不论是升息还是降息，都是一个通道状的。简易的表达呢，大概就是这个样子。这是我手绘的啊，确实有点丑，大家呢就先将就看着。那降息通道呢，大家就能比较容易的理解了，就是长这个样子。而所谓的联邦基金利率或者说市场利率是什么呢？联邦基金利率这个市场呢，实际上就是在这个两个平行线之间的运行的。联邦基金利率市场呢，是一个以美国银行同业拆借的一个市场，最主要的为隔夜拆借利率。这种利率的变动能够敏感地反映出银行之间的一个资金的余缺，所以呢，像 SOFR 就是 SOFR 这种有担保的银行间隔夜拆借利率呢，在通常情况下应该等于或者略低于超额准备金利率，因为呢，联邦基金利率市场呢本就是一个无担保的隔夜利率市场，而有担保的拆借利率原则上呢不高于无担保的拆借利率，这个呢也比较容易理解。但呢有个很好玩的现象，这个我得重点讲一下，就是美国银行的隔夜拆借利率通常情况下呢是低于 IORB， 也就是超额准备金利率这个天花板的。这就很反直觉，对吧？就是你银行之间的拆借准备金为什么利率水平呢要低于美联储支付的超额准备金利率？就是没道理嘛，对吧？商业银行的信用难道要比美联储的信用还要好吗？这个事的原因呢，就是由于非银机构的参与就像货币基金欧洲美元这些，而这些机构的参与呢，导致了隔夜拆借利率时常会低于 IORB， 也就是超额准备金利率。因为呢，这些非银机构是无法直接参与 IORB 的，也就是无法直接享受超额准备金利率，他们必须呢要借助商业银行的一个体系，这就不得不说呢，非银机构跟银行的这个财务机制了。货币基金呢在商业银行开户的话有两种情况，一种呢是普通存款，这就是在银行的资产负债表之内，算是银行的负债项；而另一种情况呢就是托管账户，也就是说呢这部分钱是跟银行的财务报表分开的，并不在银行的资产负债表内。银行呢只是为货币基金呢提供记账跟清算服务。好，这个我再说回来啊。那么如果货币基金也想要去薅美联储的 IORB 这个羊毛，应该怎么办呢？只能通过一个工具，叫做隔夜回购。回购的标的呢，一般就是国债。货币基金呢给银行钱第二天呢，商业银行就把这个抵押的国债给赎回。所以呢，货币基金被托管的部分的钱呢，给到商业银行，由于是有抵押的，因此呢，利率是要低于 IORB 的。而银行拿到了低于 IORB 的钱呢，银行也就有了套利空间。这个超额准备金率与货币基金的隔夜回购利率的利差呢，就是商业银行的套利空间。
套利呢也不仅仅可以这么套利，还可以连环套利。什么意思呢？就是一家商业银行呢通过回购协议从货币基金那里拿到了钱，转手呢就通过 SOFR 就是 SOFR 兑给了另外一家商业银行，也就是呢有担保隔夜回购。这就相当于什么呢？相当于货币基金呢间接参与了美国的银行间的这个隔夜拆借市场。所以由于联邦基金利率市场这个场内跟场外，场内呢就是美国的商业银行之间的交易与美联储这个交易。场外呢就是货币基金跟欧洲美元，使得呢不同的市场之间呢出现了套利空间，因此呢 LRB 才成了利率走廊这个天花板。也就是说呢，利率市场的天花板跟地板呢也是被交易出来的。美联储呢，也就是一个大号的市场参与者而已。货币的政策目标呢，决定了美联储的交易行为。美联储的交易行为呢，又同时影响了两个市场，以及呢，美国的商业银行的银行间隔夜拆借市场和呢，非银金融机构，也就是说联邦基金市场的一个场外市场这个套利行为。理解了这一系列的市场行为之后呢，可能大家呢对于 SOFR 这个指标呢使用就能更加的自如了。举个例子哈，我现在呢假设一个情景，大家呢可以判断一下，在这种情况下呢，市场流动性有没有出问题？好比说吧，现在的美联储的 LRB 也就是超额准备金率是 4.5%， 但是呢 SOFR 也就是有担保银行间隔夜拆借利率呢是 4.6%。这种情况下流动性是否存在问题？给大家3秒钟时间，1、2、3，肯定有问题嘛，对不对？因为呢，通常情况下，银行间拆借利率，尤其是 SOFR 不会高于 LRB 的嘛。一是因为呢 ，SOFR 是由美国国债作为抵押的，那么呢，有抵押的利率水平呢，不应该高于没有抵押的 LRB 利率，对吧？二是因为呢，货币基金的钱已经要求或者说主张更高的利率水平了，连与 LRB 持平的利率水平呢，都拿不到货币基金等场外非银金融机构的钱了。而如果商业银行呢要以平价，也就是说要以 LRB 这个利率水平向货币基金借钱的话，实际上呢，银行呢实际上是会亏钱的，根本没有任何的套利空间，因为呢中间会产生一系列的交易成本，而且呢即使平价借钱它还借不到。什么情况下商业银行即使亏钱也得硬着头皮去借呢？就是银行的流动性呢非常紧张的情况下。这回大家能理解，如果 SOFR 跟 LRB 倒挂也不用太久，倒挂个2-3天，金融体系呢就会吃不消。此时呢，市场从债市到股市都会因为流动性的短缺而被重新定价。因为货币的相对价格呢就会升高。这个角度的理解是什么呢？实际上大家这么理解，就是国债、货币也就是现金，以及呢风险资产，像股市啊、房市这些，是一种呢有关于收益率的竞争关系。而收益率呢，又是要和风险的进行一个平衡。而流动性风险上升的时候，现金收益就是最高的。当流动性泛滥的时候呢，也就是说呢，市场没有流动性担忧的时候，风险资产的回报率呢是最高的。所以一定程度上来说，所谓的市场风险，实际上呢就是现金的收益率水平。那肯定有小伙伴就有问题了，就是如果现在美联储不降息，银行呢又在银行间跟货币基金市场呢借不到钱了，那该怎么办呢？这银行不就是要黄摊子了吗？对吧？美联储呢有个紧急的处理通道，叫做美联储贴现窗口。但这个窗户吧，可不是那么好敲的。基本上呢，如果哪个银行去美联储敲这个窗户了，不被挖出来吧还好，一旦被挖出来，基本上呢，银行间市场就很难再借到钱了。而且呢，这个窗口贴现利率叫 window discount， 也是一个惩罚型的利率，通常情况下呢，会比联邦基金利率高出50到100个基点。好比说现在有个银行的流动性出问题了，现在的联邦基金利率呢是 4.5%， 那么呢，这个去敲窗户的银行呢就要付出 5% 到 5.5% 的窗口贴现利率。抵押品呢一般也都是国债或者像 MBS 这些高质量的债券。这只是经济上的惩罚，还有很多行政上的惩罚就是基本上去敲了窗户这些银行呢，金融监管的部门也会去调查这个银行以及银行的高管。也就是说呢，除非真没招了，否则呢不会去敲美联储这个窗户。这个窗户一敲完，那真是麻烦不断，后果呢还不止这些。如果敲窗户这个事儿被传出去的话，不仅以后不用在银行间这个市场混了，这个银行的股价呢也会暴跌，银行的储户呢，尤其是大的非银金融机构的储户呢，也会去挤兑这个银行，那就会对这个银行的经营呢雪上加霜。大家呢所熟知的 SVB， 也就是在2023年倒闭的那个硅谷银行，一直挺到倒闭前1周左右才去敲美联储的窗户。也就是说呢，一家银行除非逼不得已了，实在没路走了，死到临头只能赌一把了，才会去敲。
因为呢，美联储这个窗户实在是太贵了，一般人呢还真瞧不起。好了，今天呢我就先跟大家逼到这里。如果大家喜欢我的节目呢，请点击下方小铃铛，我们下期节目再见。